据不完全统计，武汉的火锅店接近有700家。那如果在里面找一家品质好、服务到位、味道又不差，然后又有个人特点的，那我第一时间会选八路。它就是一个火锅6边形战士。今天做一份武汉人八路点单攻略，来的是武昌万家城店。现在12点啊，里面已经全都是人了，赶紧过去抢个位置。锅底选野三菌、柳油、番茄汤，还有2个必点菜啊，经典毛肚、乌鸡卷。乌鸡卷在野山菌汤里烫过以后，配合着菌汤一起吃，菌汤的鲜味衬托着乌鸡卷格外鲜嫩。菌汤是可以免费续加的哦，爱喝鲜汤的武汉人这个会爱死。八路的招牌经典毛肚，大片毛肚在牛油锅里涮15秒就好了啊，吃起来是相当的爽脆，不愧是写在店名里面的菜。他们家每一季总能上一些在外面吃不到一些新奇食材，像这个龙族鲜笋，它就跟水果一样，生吃的都是甜的，还有这个绿豆粉皮，它也是下的，吃的嘴里滑滑的，很有韧劲。他们家的细节也很多，每个桌子旁边有个小抽屉，里面有很多贴心的小玩意啊，让你用餐的时候很舒适。但是这个鲜系统啊，你火锅吃完后身上是没有什么味道的。对于那种爱吃火锅但是又怕身上有味道的人，这个很重要。周3会员日还送热门菜啊，而且现在营业时间是到凌晨3点。武昌这边喜欢吃火锅的又多了一个新地方。